文化部头一届的社区营造奖伫昨昏举办颁奖典礼，得青年行动奖的是刘玉玉这个少年家，伊是登去伊的故乡湾里要10冬，而且创立团队推广在地甘草的文化。啊，那伫今年9合1的选举，伊嘛选调当地镇长。 关注边囡仔比例歌声为第一届社区营造奖开场。13文化部举办颁奖典礼，奖励为着社区拍拼的人甲组织。其中，着社区贡献奖的新港文教基金会创立到今35冬，这个月才拄办完平安节，予在地少年人认捌故乡的文化。 阮相信由下而上的力量大家共同来协力共好，会让透过众人的力量集结，互咱家己个人做袂到的代志透过社区参与团队合作，来互理想会当实现。另外，着青年行动奖的刘玉玉，转来到故乡湾里要10冬，创立湾里县海风团队，编写地方杂志，推广在地甘草产业文化。今年甚至投入选举，顺利当选湾里镇长。未来，唔管我是伫民间咧做社区营造的工作，还是讲伊要咱镇公所来去做公部门的一寡有行政权的一寡公共事务，我感觉拢会用来带咱的地方去到一个更较好、更较民主、更较善良的一个社会。 这届拢总有9个个人甲团队得奖。行政院长苏贞昌致辞表示，家己的国家家己救，家己的砖头家己听，感谢这个人为社区的付出。记者林素、谢桂林台北报道。